唯一要保养大概就是这个轴承，大概是这个轴承，基本上不太容易坏你只要不要让它超过温度，不要让它过载，基本上很少坏掉。然后再来呢，它的那个转距呢是非常稳定不像单向，单向不是真的两向单向它是类两向那它的转距并不是很均匀，那这个三项就是很均匀的一个转距所以它在各方面的表现都相当好所以我们一般的空调一般的空调、风扇、胖虎只要是380这个440，大概都会用三项感应器的除非说你找不到三项，当然就用单项来做那大的来讲，当然也有大型的马达也有，像一些发电厂，它本身有一些需要高压的，也有用单项。那像我们的这个高铁也是用三项感应机捷运也大部分用三项感应机电动车也是大部分都用这一台，因为它坚固耐用，又便宜好，那这一台呢，我们上次有跟各位同仁谈过，基本上三项四级的话，你可以算一下它的线牵，3×4的话，大概有12组线牵，12组线牵。那这三项线牵呢，我们今天要做的时候，第一个实验就是你拿到这个三项感应机，当然第一步骤就是要去认识它，最快的方式就是看它的名牌，名牌就有点像那个身份证。那它在这里面会告诉你制造商是谁。然后它的转速，核定转速是多少？核定转速就是到达满载的时候的转速。这个规格很重要因为你要用它，你总是要知道说负载满载的时候它可以转多少转，那你才有办法去设计后面的机构。那它的电压电压一般三项感应器会有两种核定380、440 ，Y 给它的时候 ，Y 就是440，给它就是380。那另外一种就是220、380像我们这一颗它 Y 就是380那 Delta 就是这个220。那 Delta 的接法各位都很熟练嘛，就 Y 头接尾再接回来就是 Delta Y 就是尾端把它接起来，从这边就是 Y 所以这个接线没什么问题。那一般厂商在它的名牌里面也会标示怎么接才是 Y， 怎么接才是 Delta那一般这种马达出来大概有6条线，6条线是这样子。那名牌里面要注意的就是级数频率，像这一台有两种规格，50跟60，然后转速、电压、电流，它电流就有4种规格，2种电压、2种频率乘起来就是4种，4种核定电流。然后再来它的设计标准、制造日期、重量，你都可以看。像这一台它的设计标准是 AIS C4210就是它是依照日规来设计那这一台应该是东研做出来的。好，这是有关第一个步骤。那第二个步骤呢，我们就是要量它的那个绕组的电阻。绕组的电阻，绕组的电阻就是这里嘛每一项的绕组电阻。那这个绕组电阻呢，跟我们前面变压器很像，它基本上有2个用意一个用意呢，就是去找出这个绕组的电阻，因为这个在我们做五载辅助的时候需要这样的一个参数定时的电阻。第二个用意就是去量看它有没有坏掉因为假如说这个电阻差异很大，一定有问题我们就来量看。各位还记得，就是用200这个嘛看一下。大概11.6差不多差不多这个怪怪的8点多，刚才是17点多了。是啊，你的眼睛看下去，刚好那个7的上面那个被遮住了。我以为11点多所以差不多了差不多因为这个视角的关系，所以这3个量起来差不多的话就没有问题假如说那个差异很大，那就可能有问题可能有什么接触不良了或者说有些线牵被短路。那一般3项感应电动机会坏掉，大概就是这个轴承你听到那个声音怪怪的，或者震动很大，那大概轴承已经出了问题你哪要给修理？轴承歪了，那歪了的话，这个转子有没有？转子跟定子之间那个气系一般会做得很小，就会卡住，一卡住就完了就会出现这种问题。
那再来就是这个线圈啊，这个线圈的节眼啊过热，就会两条线融在一起，就被短路了哦。一般会坏掉，大概是这样子哦。好，那定时电阻没问题嘛啊？再来一项就是要量它的节眼啊，节眼当然就是量它的节眼的能力。那课本有个公式，对不对？那个是我们 CNS 的标准啊 ，CNS 的标准有没有一个公式？3乘以电压，对不对？啊，除以容量加1000，对吧？是不是？啊，那以我们这一颗马达来看的话，我们用最高的电压来，那380嘛，哦，380你乘以3，差不多是1000多了哦，1000多，对不对？那因为它是半马力，那半马力我们的容量就用0.5来算哦，这样比较快哦。0.5加1000，大概1000.5分之1000，所以这一颗马达理论上呢，1.5 mph以上应该就合格了。哦，你还调个2 mph应该是合格哦。所以外面很多那个保养的人，他都这样子，就是2 mph。啊，我说2 mph你是根据什么的？哎嘛，唔知，讲师傅都跟你讲2 mph 啊，那个是 CNS 的标准哦。那从这个标准当中，你可以发现到不同的马达电压越高，它的节点会越高哦。哦，你别再讲拢是2 mph，那是唔对的哦。你要用这个 CNS 的标准去算，才有说服力嘛。啊，你那迄个容量愈大，是不是节点电阻的愈低？同样的规格之下，啊，你看380，那你容量越大，它节点就会比较低点。啊，这样知道了哦。所以你爱知影讲，迄个有一个标准叫做 CNS 哦。啊，袂使我袂讲，我2 mph，啊2 mph是安怎来嘛？唔知哦。啊，你爱知影，你有读过书，你爱知影哦。啊，我们一般外面就是随便报啊。好了，我们一般就是1对2了哦，1对2哦。啊，基本上等于1对2嘛，对不对？我一个线圈，我把这2个线圈短路1对2，好来量啊。这边很长。好，那我们用高阻计来量，500应该就够了哈，打进去。我敲轨了哈，你看啊，敲轨200 over 嘛，哦，那一定合格嘛哈。因为我用200 mph 去量，它都量不到，那表示 over。那你也可以去量量看啊，你那边扭，多来了哈，哦，今天就多来啊。然后中间这个对2个，也是 over， 对不对？啊，那一般你这样的话，你就把它写超过200块，超过200 mph 以上，我们超过200多。啊，最后一个就是3个绕组对铁芯。哦，还有3个绕组对铁芯，铁芯就是外壳嘛。哦。哦，啊，这嘛超过200啊，所以这一颗来我没问题哦，就不会漏电了哦。你做这个检查就是检查说会不会漏电嘛。看起来那个节点电阻远大于我们的标准嘛，啊，标准超过1点多，200啊，所以没问题。所以这一颗你们也可以量量看，哦，量量看。这个节点电阻一般每一年大概都要量1次的哈，了解哈，因为你在做维护，哦，现在外面很多功能就是维护功能，哦，真的很缺。啊，现在很多公家机关这个大型的公安机关大概都会委外去维护了哈，这个人真的很多了哈。包括空调、消防、机电当然就包括我们的这个强电跟弱电，还有我们的这个排水跟给水啊，这个人的维护当然是电力技师的任务了哈。现在要的就是要有这个技术士嘛啊，师配还是公配还是这个电匠啊，机电的。啊，你来消防的，你一定要消防设备4嘛，最起码，哦，啊，再来那个空调有几个等级，哦，那你就可以开一个公司，专门来做维护，啊，就我谈的了哦，因为一般也没什么问题啊，就反正放3个人在那边驻点，哦，那个标案一来就1000多万，哦，就我谈哦，比如说航站那个就将近2000万哦，那就我谈哦，
医院，对不对？公立医院一定要嘛，对不对？公家机关各位看看有多少市政府，拢来这方面讲哦，所以你可以考虑一下哦。学过以后也没什么，对你来讲就买几个设备嘛，基本小修啊，3000几块，有。然后其他就商业电表，其他也还好哦，就可以开公司啊。所以你们同学也可以有电匠，有空调，有消防，我找一个头家金主，不用金主啊，也没有什么钱啊，闹什么混，买这些物件尔，应该袂超过50万啦。这个仪器设备说实在没什么哦。那最重要就是你要有业绩啦，因为你要去抢标的话，一定要有过去的时机嘛。所以第一步骤你就先去，人家去接到案子，你就给他分包嘛，给你分包，慢慢你就有那个业绩了。最后你就可以开始去跟人家抢标，哦，人拼1000万，你就拼800万，你就丢掉哦。有了，你实力就越来越强啊，业绩一大堆的，就好办了哦。真的很好赚了，这行真的很好赚，因为说实在没什么好保养的。你讲空调那有没有保养？对，空调就是那个什么不要让它漏啦，机油换一换啦，冷冻油清一清啦，那应该蛮好啥。好，今天的实验有没有问题？很简单的啊、哦。好，那我们让它转看看啊、各位你想想看，这个画细1/4，还会不会转？你们有没有委外？有啊，一样嘛，打到民宿。你看，有没有委外？你看，委外，你家己看，你开一间公司，家己来看。他都很抢标啊，抢标标的很低啊。标很低。价格都，每个老板都会开叫。当然会叫啊，给点叫啦。这也是要叫一下。给点叫啦，头家袂干那个，真正叫的应该是劳工啦，老板是不会叫的哦。老板是最好赚的，老板也不用做什么。好，我用 Delta， 咱来个谁看外，看这个电脑。好，我们给它转看看哦。会转的哦。好，220。好，我们上次有跟各位导演谈到，就是说。我的旋转磁场2条欠极的时候，它就会逆向哦。我们现在把它欠极，这2条，有没有？刚刚是这样转，现在往。哦，所以这个感应机你几乎没有什么问题的哦。我这边物件啊，我看你刷什么。那当然，现在感应机就是直接接一个变频器就可以控制它的速度。变频器现在变频器也很便宜，对不对？好，那今天的实验就到这边，好，没问题了啊。好，那现在开始做实验。